吃饱了吗？这次要为大家介绍红豆面包的做法。事实上，在台湾备受欢迎的红豆面包是在日治时期从日本传入的。明治维新废止武士阶级后，一名失业的武士把和果子的红豆馅与西方的面包结合，发明了红豆面包。西元1875年，红豆面包获得明治天皇大加赞赏。此后，红豆面包几乎成了面包的代名词。知名动画角色面包超人的日文原名其实就是红豆面包人哦。甜面包的体积小，水分容易被烤干，因此蛋黄、鲜奶油与蜂蜜是保持面包湿润的重要元素。需要至少制作一定的量，才能用搅拌机打面团。如果烤箱比较小，可以分批烤。天气较热时，采用低温中种法，较能让面团保持低温，做出口感细致的面包。糖可延缓面包老化，由于我这里用的糖较少，因此采用较能保湿的上白糖或三温糖。
取一小块面团，如果能摊开成薄膜，具备延展性，面包的口感才够细致。打好后的面团温度如果超过28度，成品可能会太过粗糙。包馅时，用手使面团形成碗状，再把馅料放在中间包起来，比较不会露馅。除了红豆面包以外，这款面团也能用来做其他种类的台式面包或生吐司哦。当第一批面团在烤的时候，第二批可先放冷藏等待。天气冷时，可将面团放在装有2杯热水的保丽龙箱中。蛋黄加牛奶拌匀，抹在面团表面，不但能帮助面包上色，也能提升面包香气。如果要做成汉堡包，可等发到9公分宽再烤。不同烤箱的功率与上下火特性皆不同，需自己斟酌烤温、烤的时间与烤盘位置。做好的红豆面包可室温密封保存2天，也可冷冻密封保存1个月。复热时，先退冰30分钟，在面包表面喷些水，
再用170度烤5分钟即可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并打开小铃铛。有问题也可留言哦。下次见。